各位观众，2026年6月，你看看这两个画面：黄仁勋63岁 ，NVIDIA 市值站上全球前段班，他要退休了吗？没有，他一年飞30万公里，还在拼，还在亲自跑客户、跑供应链、跑下一代晶片。再看苏姿丰，2014年接手 AMD 的时候，这家公司市值剩33亿美金，濒临破产。股价剩2块美金，华尔街等着看它下市。10年后，2024年 ，AMD 市值冲破3000亿美金，翻了将近100倍。请问，他们是因为天赋比别人高100倍吗？错。今天杰森教练要帮你拆一本书，直接打脸这个社会最大的迷信——安琪拉·达克沃斯的恒毅力，英文叫 GREAT。这本书用10年的科学研究证明一件事：天赋被严重高估了。真正决定你成败的是 GREAT 恒毅力。我是杰森教练 ，AI 数字员工龙虾学院。上一集 EP54，我们讲抓坑，教你创新点子从哪里来。今天这集更狠，找到点子之后，你凭什么撑到终点？答案就2个字：恒毅力。这集你要听到底。先说作者是谁，安琪拉·达克沃斯 （Angela Duckworth），宾州大学的心理学教授，2013年拿下麦克阿瑟天才奖，对，就是那个被叫做天才奖的奖，奖金几10万美金，专门颁给最有原创力的人。有趣吧？一个研究天赋没那么重要的人，自己拿了天才奖。他原本是麦肯锡的顾问，后来跑去中学教数学。他在教室里发现一件事儿：数学考最好的学生常常不是 IQ 最高的那群，而是最肯下功夫、最不放弃的那群。这个观察让他辞掉工作，跑去念心理学博士，专门研究一个问题：为什么有些人会成功，有些人不会？他跑去研究最硬的地方，西点军校。每年新生入学有一个地狱训练，叫 Beast Barracks 野兽营，7周魔鬼训练，每年都有人撑不住退训。达克沃斯想知道，到底是什么决定谁撑得住，谁退训？他做了一份问卷，叫 Great Skill 恒毅力量表，结果发现 SAT 分数、体能、领导力潜能通通预测不准，唯一准的就是 GREAT 分数。GREAT 越高越撑得住。2016年，他把10年研究写成这本《恒毅力》，登上《纽约时报》畅销榜冠军 ，TED 演讲破3000万次观看。关键反转就一句话：我们整个社会太迷信天赋，但天赋只是起跑线，GREAT 才是终点线。那 GREAT 到底是什么？达克沃斯给的定义很清楚 ，GREAT 等于热情加毅力 ，passion plus perseverance。听好，这2个词都被你误会了。先讲热情，很多人以为热情就是我今天超有冲劲儿、超兴奋，错，那叫3分钟热度。达克沃斯讲的热情不是强度，是持久度。是你愿不愿意年复一年、10年、20年专注在同一个顶层目标上。他有个比喻很传神，你的人生目标像一个金字塔，最底层是一堆小任务，中间是中期目标，最顶端是一个终极关怀，你这辈子最在乎的那一件事。有 GREAT 的人，所有底层的努力全部往同一个塔尖汇聚。没 GREAT 的人，今天盖这座塔，明天拆掉去盖另一座，5年下来盖了10座半成品，没有1座盖到顶。再讲毅力，毅力不是咬牙硬撑，把自己逼到流血，那叫硬撑，撑不了多久。真正的毅力是跌倒了爬起来，而且爬起来之后还愿意继续往同一个方向走。达克沃斯有句金句：我们的潜力是一回事，我们拿着潜力做了什么是另一回事。热情给你方向，毅力给你续航，2个加起来才叫 GREAT。接下来这段最关键，把它刻进脑袋。达克沃斯提出2个公式，直接证明努力比天赋重要2倍。第一个公式，天赋乘以努力等于技能。第二个公式，技能乘以努力等于成就。看懂了没？努力在这2个公式里面出现了2次，天赋只出现1次。他解释得很清楚，天赋是你在投入努力的时候技能进步的速度，但光有技能不够，技能要再乘上努力才会变成真正的成就。所以努力是双重重要的，它一边帮你把天赋变成技能，一边帮你把技能变成成就。他举个例子，假设有2个人，
A 的天赋是 B 的2倍，但如果 B 愿意付出2倍的努力， B 在技能这一关就追平 A 了，然后到成就这一关 B 再成一次努力， B 直接超车。达克沃斯讲了一句话扎心，没有努力，你的天赋不过是未发挥的潜能，没有努力，你的技能不过是你本来可以做到却没做到的事。听好，这个世界从来不缺有天赋的人，缺的是有天赋又肯一直努力的人。天赋让你赢在起跑，努力让你赢到终点，而努力算2次。达克沃斯说 Grit 不是天生的，可以后天养出来，而且有4个要素，照顺序来。第一个要素，兴趣 interest。 听好，兴趣不是我天生就热爱某件事，那是骗人的童话。达克沃斯研究发现，热情几乎都是慢慢养出来的，不是某天突然降临的。他讲了一个关键，兴趣要被发现，而不是被沉思。意思是你不要坐在房间里空想我这辈子的热情是什么，你想破头也想不出来。你要去做，去试，去碰，在实际接触里面慢慢长出兴趣。他举游泳金牌教练的例子，没有一个顶尖游泳选手是第一次下水就爱上游泳的，都是游着游着进步了，被肯定了，才慢慢爱上。所以第一步不是找到热情，是先动起来，在过程里培养出热情。很多人卡在这一步，一直在找，从来不开始，结果一辈子没有热情。记住达克沃斯这句，在热情变成终身志业之前，他得先被触发，先去碰，热情才会点燃。第2个要素，刻意练习 practice。 注意，这里跟我们 EP46 讲过的 Ericsson 是同一个科学家族。达克沃斯直接引用了 Anders Ericsson 的刻意练习理论。Grit 高的人练习的方式跟一般人不一样，一般人练习是重复做你已经会的事，练1万次，但都在舒适圈里打转，进步有限。刻意练习是什么？第一，设定一个超出你现在能力的明确目标。第二，100%专注，全力以赴去攻这个目标。第三，马上要有回馈，知道哪里做错了。第四，反复修正，直到把这个弱点变强项，然后再设下一个更难的目标。达克沃斯研究全美拼字比赛冠军 Scripps National Spelling Bee， 这是美国小孩的拼字圣战。他发现冠军跟其他选手最大的差别，不是看了多少书，背了多少单字，而是刻意练习的时数。那些只是随便读读小说、被动背单字的孩子，输给那些主动测自己不会的字，错了马上记下来，反复攻克弱点的孩子。同样花时间，刻意练习的孩子效果是好几倍。所以 Grit 不是傻傻的花时间，是聪明的、痛苦的、针对弱点的练。第3个要素，目的 purpose， 这个是 Grit 能不能撑长久的核心燃料。达克沃斯说，兴趣让你开始，但让你撑20年的是目的。什么叫目的？就是你相信我做的这件事对别人、对这个世界是有意义的。他做过调查，把工作分成3种心态。第一种人把工作当饭碗 job， 只是为了赚钱糊口。第二种人当事业 career， 为了升迁，为了赢。第3种人当志业 calling， 他相信这件事能让世界变得更好一点点。研究结果很清楚，把工作当志业的人 Grit 最高，而且活得最快乐，最有续航力。为什么？因为当你只为自己努力，遇到挫折很容易放弃。但当你相信有人需要我做的这件事，你就会在最想放弃的那一刻多撑一下。达克沃苏有句话，许多 Great Paragons 恒毅力的典范告诉我说，他们最深的满足来自于对他人福祉的贡献。一个只想着自己的人撑不久，一个心里装着别人的人才走得远。把你做的事连接到比你自己更大的东西，你才有撑下去的理由。第4个要素，希望 hope， 这个要素贯穿全部，从头到尾都需要。达克沃斯讲的希望，不是我盼望明天会更好那种被动的期待，那是运气思维。他讲的希望是我相信我的努力可以改变我的未来。这个概念直接连到我们 EP45 讲过的 Carol Dweck 卡罗都维克的心态制胜，对，又是同一个科学家族。
Dweck 的成长型心态说，能力是可以被努力改变的。达克沃斯的希望就是建立在这个基础上。他讲一个很重要的东西，叫习得性乐观。心理学家 Seligman 早年发现习得性无助。一个人如果一直失败，一直被打击，他会学会反正我做什么都没用，然后就躺平了。但达克沃斯说，反过来也成立，你可以习得乐观。当你遇到挫折，你怎么跟自己解释？悲观的人说，我就是不行，我天生烂，这辈子就这样了。乐观的人说，我这次方法错了，下次调整，我会更好。差别不在发生什么事，在你怎么解读。Grit 高的人跌倒的时候会跟自己说一句，我还没做到，不是我做不到。这个 yet 还没就是希望，没有希望跌倒就躺着不动了，有希望跌倒只是换个姿势继续前进。理论讲完，套到我们华人创业界最大的偶像身上，黄仁勋跟他的 NVIDIA。听好，如果世界上有一个 Grit 的活教科书，那就是黄仁勋。NVIDIA 1993年成立，到2026年整整33年。33年他只做一件事， GPU 图形处理器。中间死过几次，第一个产品 NV1 惨败，公司差点倒。2000年代初网络泡沫，股价暴跌。2008年金融海啸，再砍一刀。2018年加密货币崩盘， NVIDIA 股价腰斩一半，华尔街全部唱衰。每一次黄仁勋都没有去搞别的，没有去追风口，没有放弃 GPU 去做手机做社群，他死磕到底。最狠的是哭的。2006年他压住 GPU 不只能打游戏，能做平行运算。当时全华尔街嘲笑他疯了。这条路他一走就是15年，烧了上百亿美金，中间完全看不到回报。15年的孤独坚持，等到 AI 时代来了，哭大变成全世界 AI 的地基。各位，这就是 Grit 的4个要素全部到位。兴趣，他是真的热爱这个技术；刻意练习，每一代晶片都逼自己突破；目的，他相信加速运算会改变世界；希望，跌了那么多次都相信能爬起来。33年，热情加毅力，这就是教科书级的恒毅力。苏姿丰也一样，接手一家濒死的 AMD，10年死磕 CPU 跟 GPU， 从33亿救到3000亿。他们不是天赋比别人高，是 Grit 比别人厚。聊聊大家最常掉的3大误区，每一个都在偷走你的 Grit。误区1，我没天赋，所以做不到。这是最毒的一句话。听好，这句话的真正功能是帮你提前放弃，还显得很合理。达克沃斯整本书就是在打脸这句。你说你没天赋，但你连刻意练习1000小时都还没做到，你怎么知道是天赋的问题？90%的人不是输在天赋，是输在太早用天赋当借口。误区2，热情是天生的，我还没找到我的热情。错，达克沃斯讲得很清楚，热情是养出来的，不是天上掉下来的。你不是找不到热情，你是从来没在一件事上深耕到能长出热情。停止寻找，开始深耕。误区3，毅力就是硬撑，就是痛苦的咬牙忍耐。错，如果毅力是纯痛苦，没人撑得久。真正的 Grit 是有目的跟希望撑着的。你撑是因为你相信这件事有意义，相信努力会有回报，不是因为你在自虐。把毅力理解成自虐的人，撑3个月就崩了；把毅力理解成为了有意义的目标，相信会更好而坚持的人，能撑30年。这3个误区的共同根儿，都是给自己合理放弃的借口。Grit 高的人没有这种借口。把恒毅力套到我们各位观众创业者身上，怎么真的养出 Grit？ 给你4个实战动作，对应4大要素。第一，养兴趣，别坐着空想我的热情是什么，直接去试。1个月开3个小专案，做做看哪个让你晚上舍不得睡，那个就是你要深耕的。兴趣是试出来的，不是想出来的。第二，做刻意练习，别再重复你已经会的事，自我感觉良好。每周问自己一句，我最弱的环节是哪个？然后专门攻那一个，攻到变强，再换下一个。痛苦的练习才有复利。第三，绑定目的，把你的事业写成一句我在帮谁解决什么问题，别写我要赚100万，
那撑不久；写我要帮1000个中小企业老板用 AI 省下1半人力成本，这种你才撑得久。第4，锻炼希望，每次失败逼自己用我还没做到取代我做不到，用方法要调整取代我天生就烂。把这4个动作变成每月1试，1年下来，你的 GRIT 厚度超车90%的同行。记住，创业比的从来不是谁最聪明，是谁在最想放弃的那天还愿意再做一次。说我自己的故事。2025年底，我零基础进厂做 AI。我不是自工系毕业，我不会写程式，我连 Python 是什么都搞不清楚。论天赋，我在这个圈子里是垫底的。但我做了一件事，我每天逼自己学，逼自己做，5个月就把 AI 数字员工龙虾学院从零做到一整套产线，数字人、自动产线、书籍精读频道，20几个 AI 员工角色。靠的是天赋吗？完全不是，靠的就是 GRIT 4要素。兴趣，我是做着做着才发现我真的爱这件事，不是一开始就爱。刻意练习，我每天攻一个我不会的技术，错了就改，改到会为止。目的，我心里装的是帮更多素人也能用 AI 变成1人公司，这个信念让我熬过无数个崩溃的夜晚。希望，每次卡关，我跟自己说，我还没搞懂，不是我搞不懂。5个月，不是因为我聪明，是因为我每天起床都问自己同一句：今天我有没有比昨天多会一点点？各位，你以为龙虾学院是天赋的产物？错，它是 GRIT 的产物。你也可以，只要你愿意每天多撑一下。黄金总复习5个重点刻进脑袋。第一，天赋被严重高估了。GRIT 等于热情加毅力，才是真正决定成败的东西。达克沃斯研究西点军校，拼字冠军，证明 GRIT 比 IQ、SAT、体能都准。第二，2个努力公式。天赋乘努力等于技能，技能乘努力等于成就，努力算2次，所以努力比天赋重要2倍。第三 ，GRIT 4要素照顺序养，兴趣先动起来才会长出来，刻意练习针对弱点痛苦的练，目的把事连接到比自己更大的意义，希望相信努力能改变未来。第四，3大误区别踩，我没天赋，热情是天生的，毅力就是硬撑，这3句都是合理放弃的借口。第五，黄仁勋 NVIDIA 33年只做一件事，苏姿丰把 AMD 从33亿救到3000亿，都不是靠天赋，是靠厚厚的 GRIT。把这5点刻在脑门上，你少走10年弯路。最后 ，GRIT 解决的是你愿不愿意一直撑下去。但这里冒出一个更深的问题，你凭什么让自己跟你的团队长期都有动力撑下去？光靠意志力是会耗尽的。所以下一集 EP56 我们要讲丹尼尔·平克的《动机：单纯的力量》，英文叫 Drive， 作者 Daniel Pink。这本书直接推翻胡萝卜加棍子的老式管理，给奖金，给惩罚，短期有效，长期反而杀死动力。Pink 提出真正的动力来自3个东西：自主、专精、目的。如果说达克沃斯的恒毅力教你怎么撑下去，那 Pink 的动机是更上游，教你怎么让撑下去这件事变成你发自内心想做的事。有了 GRIT， 再加上正确的动机引擎，你跟你的团队才能跑得又久又不累。我是杰森教练 ，AI 数字员工龙虾学院，我们下期见。